是中央电视台1987年版电视剧《红楼梦》中史湘云的扮演者。哈哈，大正月里边，你们玩的倒热闹，都把我给忘了吧？就你坏！哎呦，邓云香，邓先生，他说我看过你有一张照片，是演女驸马的。他你看，史湘云呢，就有女扮男装的，他就有时候他就像一个英俊少年、英俊才子。他说我觉得你最合适，他一下子点中了我的脉了。他从黄梅戏艺术启蒙出道，如今又回到黄梅戏专业授业育人。黄梅戏毕竟是我最爱，我的梦想还在那里。身体一二脚很重要，脚得有重心。我曾经教的学生，他说：“咦，这小姑娘，哎，我特别觉得特别的兴奋，因为我的艺术细胞啊，我的已经在孩子的身上起作用了。”今天，郭晓珍来到跟我学的舞台，一字一句地为您教授黄梅戏名段《天仙配》《女驸马》《牛郎织女》，黄梅戏三大经典之作的代表性唱段，精彩剖析。跟名师学好戏，我在跟我学，等着您。玉带呢是这样端着，手一个是在前面，一个在后面，然后前面这个手呢稍微往下一点。啊，我们讲究的身段是讲究子午式，重、壮、圆，正好起来，小，这里，哎。拿水袖的时候是这个手啊，中指，哎，跟他对，要拿起来，拿起来不能拿满手，要轻轻的，对，轻轻的到后面，这样就行了啊。中状元着红袍，帽插宫花好啊，啊，好新鲜呐、啊啊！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上节课呢，我们教了。女驸马状元府中的谁料皇榜中状元，这段唱的唱腔。那么这节课呢，我们主要是教一下这段身段的表演。那么在教这段身段以前呢，我们再把这段唱腔复习一遍。那我们跟着音乐再把这段唱腔完整的学一遍，好吗？唱一遍啊。好，一定要带着表情啊。那么刚刚呢，我们复习了一下这段唱腔啊，非常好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来学习啊这段表演。这段表演呢，我觉得严老师表演特别的好。为什么呢？
因为首先黄梅戏呢，它是从民间过来的，它相对城市化的表演呢要淡薄一点，啊，它生活小戏比较多。但是严老师呢，在这场戏里面，啊，他添加了城市化的表演，但他又不是特别的僵硬刻板，他把城市化的表演根据人物的需要，柔和了自然生活状态下的表演，而且这个人物还特别贴切。那么下面呢，我们就来学习这段身段的表演。同学们啊，我们现在呢，这个女驸马的服装啊已经穿起来了，然后呢，她是头插宫花啊，帽插宫花，然后身上穿的呢是状元的蟒，啊，穿蟒的时候呢，身体一定要开，啊，玉带呢是这样端着，手一个是在前面，一个在后面，然后前面这个手呢稍微往下一点，啊，我们讲究的身段是讲究子午式。不能傻乎乎的正站，你这个地方就不行。玉带是在这儿，对，玉带在这儿就不能到这儿来啊。玉带在这儿，这个地方拖着，啊，你可以这样子，这也是你的改良玉带，拖这儿也可以，或者你水袖这样拖着也可以，但是不能到这儿来，这个造型就把你的这个上半身给挡住了，不好看了，啊，这样挡着也可以，哎，这样拖着也可以啊，嗯，要虚的，手要空的。拿水袖的时候是这个手啊，中指，哎，跟它对，要拿起来，拿起来不能拿满手，要轻轻的，对，轻轻的到后面，这样就行了啊。嗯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啊，这讲究一个子午式是这样，胯对这边，胯对你的两二三点这个位置，但是上半身呢，要拧着对了，对着正面。啊，这样就是身体就成了一个子午式，然后就有线条了，就有线条美啊，看，然后一开场的时候呢，是给观众一个背影，随着那个音乐起来，哒哒当，再一转身过来以后，哒哒，然后正好这两边的护卫离开了，啊，把他送到状元府来了，护送到状元府来了以后啊，离开了，然后一。这个水袖下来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上手折袖，对，上手，这什么意思呢？看看那些人走了，对，看看那些人走没走，一看，走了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这个袖下来，然后五，这个袖下来，五、六，啊，
遮袖，左手遮袖，再看看前面人走了，啊，人走了以后，一看人走了以后，这个时候他还是装的男相，啊，当一发现人走了，他跟观众有一个交流。哎呀，终于人走了，我可以偷着乐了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她是女孩子了。哎，这个我们唱的就是，实际上是她内心的一些感受，跟观众交流，是这个啊。那为救李郎离家园，睡了黄榜中状，响亮的可。都好像状元，笑起来了，这个笑，哎，好的，他这也是一个功家啊。中状元正好起来，笑，这里，哎，笑起来了，当当当当，这时候，这个手下来拿着玉带，这个手那个右手袖子下来，反折袖，当当当的带。哎，一个亮相，折袖下袖，打袖，中状元，着红袍，两个袖子，帽插宫花，好啊，正好有一大，就这点，好啊大，啊好心一个头，先乱两圈好新鲜呐。宫花啊，一朵宫花，哎，很好新鲜呐啊啊啊！哎，噔噔噔噔哒，好，我们把第一段先来一下啊。哒啦哒哒，转身，噔噔哒哒，哒哒滴哒哒，噔噔噔哒哒。当滴答滴当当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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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滴答答答答滴当当，当当当当为救李郎离家园，睡了黄榜中状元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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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滴答滴答答答，中状元着红袍，帽插宫花好。好啊啊，好新鲜呐啊啊！好，我来看你们走一遍啊，来，我尽量把节奏拉慢一点啊，来，预备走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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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滴哒哒。当当当当当当滴答滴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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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救李郎离家园，睡了黄榜中状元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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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滴答滴答答答，中状元着红袍。帽插宫花好啊啊，好新鲜呐啊啊！哎，还不错啊，就是再流畅一点啊。这个是先下来以后再转过来，哎，把袖子先下来，里面那个头一层那个地方要抓住，抓住以后一抖下来以后再一打袖，哎，折算反折袖，对，然后再回过头来，你看打上去。哎，搭上去，啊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两个袖，然后再两个袖中间来，然后其实两个手掌稍微轻挨着就行了。那一再转过来，对，折袖，然后一个小亮相，啊，好新鲜呐啊啊，一个个的来，来，预备，走。哒啦哒啦当哒哒，你看他，你的脚就是太死了，放松，一、二、三，就随便走路，来，随便走路，哎，对了，随便走路，放松啊，一死了就不好看了，来，哎，还是没有转过来，你看啊，你看他的脚底下啊，我们看一下，预备走，你看，他就很随的过来啊，就很潇洒了，啊。
啊，好，我们再来学一遍。你看，他就差那么一点劲儿，啊，好，来啊，好，先不要往后，就往前上步，这个身转过来就行了。哎，对了，好，小一点啊，小步子小一点，好，来，预备，走。哒啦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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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滴哒哒滴哒，走，当哒当当哒当滴哒滴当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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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，哎，这个姿态是什么样的啊？这个水袖搭过来是对的，但是呢，是够着看，我看看那边有没有人，哎，对，我看看那边有没有人，啊。对，好，放松一点啊，腰不要太使劲，要随，哎，要随，胳膊要架起来，这个要圆，因为我们中国的这个戏曲啊，它是内敛的，不是放的，啊，所以一切都是圆的，所有的动作应该都是圆的，哎，好，你架啊，好，再往下走啊，当当当，没有人啦。没有人了，然后呢，跟观众打个照面，没有人了，哎，好，我可以身体放松，就女性化的东西出来了，哒哒哒哒滴当哒哒哒哒哒，为救你。好，你看啊，这个水袖啊，上水袖，它是有讲究的，水袖应该挑，这是挑上来啊，挑上来，对，挑上来，不能这样子，这样就缺乏美感了，你看。同样，我刚刚不说圆的吗？对，这个要下去练啊，啊，这个，还有就是，旦角的手特别重要，啊，手特别重要，手呢，你看要时时刻刻的中指，啊，兰花掌，哎，所以在调水袖的时候呢，一定要离不开，你看抖出来的手都是有姿态的，对，不能这样戳，这样戳就不好看，大拇指要扣起来，对。来，何凤娇，你再走一遍啊！你再走一遍，你们两个看着啊，来啊，来，哒啦，哒哒当，哒哒当，哒哒滴哒，哒滴哒，走，当哒当当哒，当滴哒滴当哒，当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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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哒哒哒哒滴哒哒哒哒哒哒，为救李郎啊，李家园啊。睡了黄榜中状元，当得当当，当得当当当，当得当的，当的当当当，中状元着红袍，冒着宫花好啊，啊好新鲜呐、啊啊！哎，很好啊。他是中央电视台1987年版电视剧《红楼梦》中史湘云的扮演者，他从黄梅戏艺术启蒙出道，如今又回到黄梅戏专业授业育人。今天郭霄珍来到跟我学的舞台，一字一句地为您教授黄梅戏名段《天仙配》《女驸马》《牛郎织女》，跟名师学好戏，我在跟我学等着您。好，我们往下教好不好啊？来，站好啊，一个过门，一个过门啊，好新鲜呐、啊啊！当哒当当当，当滴哒滴哒，看着自己的衣服，你看我的衣服，先是看袖子，然后再看外面，给外面一个造型啊，走，再当哒当哒哒哒哒滴，先是左边一个方向的折袖。啊，正反折袖，然后到右边来，到右边来，同样双袖，当带单打，当一哒哒哒哒滴哒哒哒哒哒哒，我也曾啊，一唱那个我也曾，抖起来以后，拂过这首托玉带，拂过青林烟，酒杯。我也曾跟观众说，我也曾，这个是虚的打马的，打马与佳节，哎，这个是雷马，这个是一个马鞭顺过去打过去，指出去，马上转过来的时候手放松，这样顺过来，然后这个是雷马，
雷马这样一个动作，对，啊，重心在后面这个脚，重心一二三四，重心在后面的脚，对，啊，就这样，哎，走，当带当当，当带当，哒哒当，哒，转手，转马鞭子，当地雷，带，哎，是一个就像我们云手一样，半拉云手。半拉云手，拉过来，带的带的带，人人夸我潘安茂，指自己的脸啊，人人夸我潘安茂，跟观众原来纱帽罩啊，这个装饰性的一个挽手，啊，招缠卷，唇部，啊，半蹲的。卷呐，这是运动当中的啊啊，这样，卷呐啊啊，一笑，啊一笑，想象的好笑，当当当哒哒，哒滴哒滴哒哒，哒哒当哒当哒哒，哒哒一哒哒哒哒一当当，当当当当，一个小圆圆场，过来，啊，好，第二段我们来学下的啊，当当当当哒。当滴答滴当哒，当哒当哒当哒，当哒哒滴哒哒哒哒滴哒哒哒哒哒哒。我也曾赴过秦岭烟，我也曾打马与剑前走。当哒当哒，当哒当哒哒当，雷马当滴答。滴答答答，人人夸我潘安茂，原来纱帽罩啊，啊罩缠卷呐，啊啊，当当当当当，当滴答滴当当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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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，哒哒哒哒滴当当，哒哒哒哒，我靠，这有的京味儿，像我们讲京味儿，哎，我很那个，很得意的啊。我靠状元不为把名显，跟观众说啊，把名显，我靠状元不为做高官，哎，往回收一点，好，官就是春红啊，春红唱，但我们现在我们自己来表演啊。为了多情的李公子，夫妻恩爱花好，月儿圆呐。嗯，好的。刚刚呢，我们把这段唱腔的表演呢，路子基本上跟大家讲了一下。咱们呢，跟着音乐再来一遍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好，不要慌，动作慢一点没关系啊，跟着节奏，不要慌。啊，好。亮光芒。
好的，好的。哎，这个怎么做了呢？这个动作是先这样子指回，然后再推出去，然后再拽身体。这么走的哦。哎，啊，招婵娟呐啊啊，这个不着急的，嗯，很好啊。你看我们在这么短的时间内，大体上可以把这个身段的表演啊，可以学下来。然后呢，同样的，我们可以经常去关注一下我们的戏曲频道手机平台上面呢，有我们严老师非常精美的表演，然后去跟那个经常去学一学啊。他是中央电视台1987年版电视剧《红楼梦》中史湘云的扮演者，他从黄梅戏艺术启蒙出道，如今又回到黄梅戏专业授业育人。今天郭霄珍来到跟我学的舞台，一字一句地为您教授黄梅戏名段《天仙配》《女驸马》《牛郎织女》。跟名师学好戏，我在跟我学等着您。这节课呢，我们把女驸马谁料皇榜中状元这一段呢已经教完了，非常感谢观众朋友们的关注啊，下次再见。玉带呢是这样端着，手一个是在前面，一个在后面，然后前面这个手呢稍微往下一点啊，我们讲究的身段是讲究子午式，中状元正好起来笑。这里，哎，拿水袖的时候是这个手啊，中指，哎，跟他对，要拿起来，拿起来不能拿满手，要轻轻的，对，轻轻的到后面，这样就行了啊。马上转过来的时候，手放松，这样顺过来，然后这个是雷马，雷马这样的。中状元着红袍，帽插宫花好啊，啊好新鲜呐、啊。